我叫叶成斌 Eduardo Somoza， 我是来自萨尔瓦多。我来自伊朗，我的英文名叫沃黑蒂瓦舒伊缇娜。我们来自华南理工大学，我们在广州读书。Hello， Hello， Hola， Welcome。你们觉得粤菜怎么樣？很好吃的，很好吃嗎？好好食㗎。好食。你嚟到我呢個范志源大師工作室，今日我同你介紹一個我哋廣東人傳統嘅一個節令啊。24節令裏邊呢，芒種裏邊就係雨水嘅季節最多嘅，瓜果類係最成熟㗎啦。所以咧今日就介紹咗一道呢啲菜俾你嚇，涼瓜、排骨、雞腿、新鮮嘅蟹螺、火腿、瑤柱，咁啊燉一個湯。我哋而家就開始涼瓜，我哋先切嗱，涼瓜咧一定要大嚿，蟹螺，seasonal。等一下我去燉就可以。我哋開始切呢一個火腿，咁我哋備好咗呢啲食材咧，我哋打開呢個盅，排骨 Pork rib， 攞一嚿，雞腳2塊肉。1、2。呢個放3件，這個放3顆，好2勺，再放1顆這個 ，OK， 就開始燉湯啦，放喺我哋嘅燉盅裏邊，好，它就要燉2個小時了。廣東人最愛喝湯，特別是廣州呢，湯水代表在家裏邊的一個靈魂。因為我覺得在國外最出名的中國菜就是粵菜的，我們覺得粵菜的主要的是很新鮮，味道很豐富。把這個蟹螺放喺裏邊，新鮮到冇朋友。5分鐘過後，我們就可以吃啦。好啊！哇！哇，真的好香！來品嘗一下。我覺得今天的湯非常的甘甜，然後整個湯都很新鮮的感覺，非常有成就感。真的很有媽媽的感覺。It's very good. I like it so much. 其實你看到應該叫父親的感覺。父親。Yeah, it feels 父親的 like 感 it 覺。 feels like the soup my mom used to make back home. 你們學會了嗎？學會了。學會了，以後回去給媽媽做，感受孩子的味道。沒有，應該是你們回到你們的國家家鄉，把我們所有這些粵菜裡面的湯帶到你們的國家，把這種美食分享到每個國家啊！可以啊，可以啊，一定會。